古代十大骗术之皮术，这里的皮术在古代往往都是一些游发郎中，他们游走全国各地，手中掌握着一些治病偏方，悬壶济世，在某些地方也称作为赤脚医生。本来这些都是好事情，但是久而久之，一些只为牟利，开始带着一些假的药方，尤其是一些跌打损伤、人们容易犯的小病。他们穿行在大街小巷当中，有的甚至敲着铜锣，像是菜市场一样四处吆喝着。这类人往往都是些外乡人，打一炮换一个地方，因为他们知道自己的药性，甚至有的人一直用50散，这一种古代用来麻痹止痛的药来敷衍人。而现如今，一些人在网上自称什么什么名医，或者在某些场合海吹自己多厉害，然后推销一些保健品。往往目标是一些身体不好的老人或者处于亚健康状态的年轻人。